我们往下来看啊，它的下一种用法，idade y horas no passado 啊，表示过去的年龄和时间，表示过去的年龄和时间。我们看一下啊，什么叫做过去的年龄啊？比如说我问你，你现在多大了？你说25岁，对吧？但是我问你，你来北京的那一年你几岁？你第一次来北京的那一年你几岁？你可能说，4岁、5岁。对吧？是不是这个年龄对你来说已经过去了？这叫过去的年龄啊。什么叫做过去的时间啊？你看现在的时间，我问你现在几点了？你说现在上午10点。那我问你，你昨天晚上几点回来的？你说晚上10点回来的。那个时间对你来说是不是也是过去的时间？对，这两个就叫做过去的年龄和过去的时间。好，我们明确了它的使用范围之后啊，来看一下，它在句子当中是如何应用的啊。我们先来看一下第一个句子 ，Tenía cuatro años cuando fui al cinema para la primera vez。我们看一下这个 Tenía cuatro años 叫做4岁啊，对吧？4岁，这个4岁很显然已经过去了，因为后面有个 para la primera vez 叫第一次，对吧？第一次。fui al cinema 还记得吧？就是 ir al cinema 之前的课件里我们说了很多啊，就是这个用 ir 加 a 加个地点构成的固定表达，这个叫去看电影，对吧？我第一次去看电影的时候我4岁，当然了你听这个话就现在已经不止一次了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时候对他来说这是过去的年龄。 Tenía cuatro años cuando fui al cinema para la primera vez。好，我们再来看下一个句子。Era medianoche, medianoche 叫晚上12点。我们比如说现在几点了，你说现在几点了，一般叫 corazón。哎，然后我们说现在晚上12点。哎 ,medianoche。这里顺便说一下啊。没有这个词儿是一半儿，就是形容词啊，它是一个形容词一半儿。noi 的这个词儿呢，它又是一个阴性的名词，对吧？它叫晚上。所以有的同学一看到这个组合啊，就非常自然的把它翻译成半夜。这不是半夜的意思啊，这个是一个钟点儿，就是它是晚上，它就是12点的意思。它就是晚上12点的意思，当然了，中午12点呢是这样表示的。那你总不能把这翻成半天吧，对吧？他们俩啊一定要记住，这个也是12点，这是白天的那个12点，这个是晚上那个12点，他们俩要注意一下，以后咱们讲到终点的时候还会再说它。那你看，这个是现在的时间，现在是晚上12点。那我要说那个 cuando。啊 ,festa acabó, 你看一下这个 festa acabó, 就是这个 festa 就是聚会已经结束了，对吧？结束的时间 acabar, 结束的时间，那结束的时间是不是现在已经结束好长时间了，对吧？结束的时间是晚上12点，那这时候是不是一个过去的时间啊？过去的时间这里的 a 就要变成它的 set, 就要换成相应的陈述式过去未完成时 ,era medianoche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下边的这些句子啊，来看一下 ,cuántos años, 哎就是几岁啊。然后下面呢 ,cuánto fuiste para la escuela,fuiste, 还记得吧？啊，咱们刚才说的 ,ir para la escuela 叫上学。你开始上学的时候你几岁，对吧？我要问你 ,cuántos años, 我问你几岁了，应该问。Cuántos años tienes 或者 tienes 啊，哎，这叫你几岁了，是不是？我们用动词什么呀 ？Tienes。那你看这里是不是对你来说，你现在是上完学了，或者说你第一次上学，就你刚上学那会儿已经过去了，对吧？那对你来说是它是一个过去的年龄，对吧？要注意啊，这里是 do 还是 was 是不是已经确定了？为什么确定了？因为这里有个 fuiste 的，这 fuiste 的很显然它是 do 的变化，对吧？所以你这里就应该问
用动词变化的时候还得用这个 do 的这个形式，就 quando zanos tinas quando fost para escola。 好，我们来看啊，然后那时候我六岁对吧，当然不是现在六岁了，所以是我六岁，就是 tinha seis anos。 然后后面 mas o meu irmão， 但是我弟弟呢是五岁的时候上的 tinha cinco anos。 好，我们来看下一个，哎，前面有一个空 sete horas quando me levantei。 quando me levantei 就是当，这个之前咱们说了对吧，当什么什么时候。me levantei 要注意啊， levantei 你能看得出来对吧，就是 levantar 嘛， levantar 才会变成 levantei 对吧，就是起床起床。那 levantar 叫 levantar si 对吧，那 si 去哪儿了，这 si 它提到了这个前面，为什么提到前面，因为有这个关读的时候啊，有疑问词或者是关系代词关系副词出现的时候它都要提前啊，这个后面我们会具体学到，这里知道一下，就是当我起床的时候，哎，是七点钟对吧，哎，过去的时间叫 eram sete horas quando me levantei。 好，我们来看一下下一个，叫 chegaram muito tarde ontem à noite， 就是他们回来啊， chegaram 是 chegar 叫到达或者说回来，chegaram muito tarde ontem à noite，昨天晚上啊，就是到的非常的晚啊，到的非常的晚。几点钟到的呢？就昨天晚上这个时间已经过去了，对吧 ？Era meia-noite， 还是咱们刚才说的 meia-noite 叫晚上十二点啊，晚上十二点。我们再来往下看 ，a minha mãe dezoito anos， meu pai vinte quando se conheceram， 这个词儿叫 conhecer-se。哎，咱们讲动词的时候，讲这个变化的时候说过它 conhecer 叫认识对吧，那么 conhecer 四叫相互认识啊，相互认识啊。 minha mãe 这什么意思啊，你去猜也能大概猜到对吧，就是我妈妈18岁的时候，我爸爸20岁的时候他们相识了对吧，这个时候就应该，那你看还是刚才说的谁有多少岁对吧， a minha mãe tinha dezoito anos e meu pai tinha vinte quando se conheceram。 第五个 ainda não 就是还没有对吧， oito horas 就是八点钟， quando saímos de casa 这还是当什么时候对吧， saímos de casa 叫我们出门的时候，我们离开家的时候，我们出门的时候。那你看这个正常思维都是我们出门的时候是八点钟对吧，这里还 ainda não 是什么意思啊，就还不到对吧，想说还不到 ainda não， 正常说八点怎么说， são oito horas， 所以这里应该是 são 就是 ser 对吧， ainda não eram oito horas quando saímos de casa。